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Bell。 那相信大家就知道呢，最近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疫情啊，就是不断的在升温。那对一些还是需要在外面上班啊，又或者是外出的朋友们呢，就会比较担心的说，哎，到底会不会有接触到确诊者而受感染呢？那如果你是有出现症状，并且想要提早做出检测，以防感染到给你的家人啊，又或者是同事们呢，那这个今天的这个影片你就要继续的看下去啦。那今天我要分享给大家的这个新产品，就是在我手上的这个 Gmit COVID-19 Saliva Antigen Home Kit 唾液家用试剂盒。那这个 Gmit 唾液家用试剂盒呢，它是由韩国制造，并且已经是获得了大马医疗器械管理局 MDA 的批准。那它的使用方法是非常的简单，也就是说就算你没有任何医药背景也可以简单的使用，而且它对于 COVID-19 病毒的 sensitivity 是高达91%。所以今天这个影片呢，我就会跟大家来做一个开箱，并且示范给大家看看到底这个唾液家用试剂要怎么样使用。那现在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就来开始吧。那首先在这边呢，就是要提醒大家，在做检测之前的30分钟是不可以吃任何的东西、喝饮料，又或者是抽烟。那就大家就是要记得，就是要消毒我们的双手，还有用来做检测的桌面，又或者是其他的表面上。那现在我们就来先开这个箱子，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。现在开了，就是里面是会有这样子，有一个漏斗，然后呢还会有一个试剂容器，然后它里面是有一些液体的，然后还有一个盖子，这样子 ，OK。那在打开里面呢，它其实就是会有这个使用手册，所以大家就可以先看看要到底要怎么使用，然后再开始你们的检测哦。然后里面这还有这个试剂盒，这个包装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先用清水来漱我们的嘴巴，漱口先，然后再开始我们的检测哦。Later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先拿这个试剂容器，它上面就会有一个贴纸，我们就先把它。我们再把我们的漏斗放上去，固定好这个位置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唾液通过这个漏斗吐进去这个试剂容器。那这个覆盖的部分呢，就是1/4的这个瓶子，大概是这样。那如果你是有就是吐多进去，其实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输入唾液中。OK， 过后呢，就可以把你的漏斗拿回下来，我们就换我们的这个盖子，把它盖紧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手指这样按压，把我们的唾液跟里面的那个液体掺在一起，这样子按大概一个20次。然后我们再摇这个液体，摇20次，给它 mix 在一起。OK， 这样子就应该完成了。过后呢，我们就拿回我们的盒子。大家其实是可以看到很贴心的，在这边有放了一个洞口的，所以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这个试剂容器，就是这样子插在上面。给它固定在上面就可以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要用我们的手机来倒数5分钟。5 minutes later。好啦，现在已经是过了5分钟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来打开我们的试剂盒这个包装。然后它里面呢，就是会有一个这样的小盒子。OK， 那现在我们就来拿刚刚我们已经是混合了的这个唾液，把它滴进去这个圆圈上面。OK， 那大家只需要滴4滴就好了哦。那其实你问我，如果是5滴可以吗？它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就是min至少是4滴。那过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在这边，再等多一个15分钟，就会有结果了。15 minutes later。
好啦，十五分钟已经是过去了，那现在呢，我就来给大家看看我的检测结果是怎么样。当当，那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的这个检测结果是会有一条红线的出现在这个 C 的位置上面，那就是代表呢，这个结果是 negative。那如果这个结果它是有出现两条红线分别在 C 跟 T 的位置上面呢，就是代表是 positive。 那如果它的红线 是出现在 T 的位置上面，又或者是完全没有红线出现呢，就是代表这个检测结果是无效的，也就是说你需要重新去购买多一个新的唾液胶试剂盒，再做的一个新的 test。那好了，那如果你的检测结果是 positive 的话，那就请你务必要到你附近的诊所又或者是检验所去重新做多一个 RT-PCR 的筛检，因为这个 GMIT 唾液胶试剂盒的检测结果呢是不可以作为诊断所用哦。好啦，现在我们的检测呢已经是完毕了，现在到底要怎么处理这些东西才是最合适的呢？首先呢，就是要把我们的这些所有的东西都放回进去它原本的盒子里面，这样袋子放回进去过后呢，我们还需要准备多一个 plastic bag。 我们会把这个盒子放进这个 plastic bag 里面，再把它绑紧，我们才可以把它丢进垃圾桶。那这样子的处理方法呢才是最正确的，而且呢还可以避免交叉感染的发生。还有到最后呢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在做完检测过后呢，就是一定要清洗你们的双手，还有用来做检测的桌面或者是其他任何的表面上。然后还有再次提醒大家，这个 test kit 呢是不能够重复使用的，也就是说当你已经开过使用过后呢，就一定要就是安全的处理好，才可以把它丢进垃圾桶哦。有了这款 GMIT 唾液胶试剂盒呢，大家就可以在出现症状后提早做出检测，以免感染到给你身边的家人又或者是同事们哦。提早做好防疫措施和隔离机制，我们就可以尽快的阻断传播链呢。那好啦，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为止。大家如果想要购买这款 GMIT 唾液胶试剂盒呢，可以点击以上的链接到我们的 HTM 官方网站，又或者是你可以亲临我们任何一间的 HTM 药剂分行去购买哦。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拜拜。